不够快。 现在就水平先耗呀，这不是要破了吧？这接着一天走，看你咋，哦，一个太干了，我一晚上。
对，那小班现在那发球发的特好，而且他当时他都是那个暴击教练，是吧？哪里看？Dina! Dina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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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ina!打连续多，以前的没有，没讲究，发接过去，在哪儿？在哪儿？
他是练这个的，不是练那个的，他每次都有这种活动。你说我在这把球打完以后呢，雷霆在这个 Anderson 穿死了下，还是四拿当下。对，所以你就对，所以你在就是说你在打这个，就是不是说打就打正的，是各个等级的，所以你要回到正一线的。但是这个能量那个转化环也是比较比较那个什么，这个方面，这个在其实包括在每练一把时候都要包括这个。啊，只有包括练完以后，你这个打的东西还是你，不然的话这不是你。是为什么？你到这个篮球赛的时候，你要自然那么反应，防守自然的保护。因为你找到了机会，因为你打那个你又没有一场比赛，就这个，并不是因为所有人都理解，所有人都不理解，因为那个错误脑子里忘了，这打的时候你别想那个，把一个这板子自己来，有时候打出来，但已经打开了，怎么弄？就突然就想到了，就是你们没有什么说到的。Thank you.